头上的永远是薛明薛影。爸爸，小宝，是我爸爸，我是小宝，妈妈叫小宝来找爸爸的。小宝又让妈妈生气了。妈妈刚刚叫小宝写计算题，小宝错了有点多。小宝别哭，没事的。小宝告诉爸爸错了几个，全错。小宝真是好样的，和妈妈有的一拼。爸爸是在夸小宝吗？原来妈妈也和小宝一样厉害。小宝，千万不要告诉妈妈，爸爸这样子夸你，我们偷偷夸奖就好了。爸爸，怎么了？为什么妈妈也叫你爸爸？小宝乱说，没有的事。骗人！小宝昨晚听到了，小宝听到妈妈好像还哭了，一边哭一边叫的。爸爸妈妈，你们吵架了吗？不是。那你们打架了？爸爸，你怎么可以欺负妈妈？爸爸妈妈没有吵架，也没有打架。真的吗？小宝不信。不信算了，今天晚上你到薛明薛影叔叔那睡。为什么呀，爸爸？因为小宝大半夜不睡觉还偷听。What the fuck？